你要给帮忙吧？啊，可以。这羊肠粉好吃吗？好吃，可好吃了。那我拿回去尝尝。Beep beep, I'm a sheep. I said beep beep, I'm a sheep. I'm a sheep. I say, next machine. I'm a sheep. I say, next machine. 一个又美味儿，兄弟们。哎，老板，这是啥？这是鸭身上的药水，得晒一晒。那我回去帮你晒。拿多了，剩下给老板带回去。爷，新年好！啥时间了？3月份了，新年好。今天想吃点啥？像你说的，我是那种偷鸡摸狗的人嘛。爷，我帮你。爷，没事，我帮你吹。这可是新鲜货。姐夫，刚刚看你跟狗配合的蛮好哦。哪里？羊肚好膻的，你这样弄能好吃不？炒的时候撒点料酒和孜然，做出来香的很。其实做菜和打仗是一样的，不大火候碰脚尖，什么？鬼了吧！ Like this and like that and like 羊肚就得这样吃。哎，我帮你处理一下。老板走了。哎，这次还不错哦。红伞伞，白杆杆，吃完一起糖拌拌，糖拌拌，麦闪闪，亲朋都来吃饭饭。这比扇贝好吃，下次再弄点。老板，吃饭呢？可是我都卖完了。哎呀，这么辣！你干啥？我回去给你做个美味。给老板看看什么才叫美味。辣椒这样吃才香。哎，老板，这是金眼睛，这么大，这金枪鱼的眼睛，我朋友给的，那我也做一个。哎，我朋友给我吃的。今天赚大了，这是金枪鱼眼睛，金枪鱼号称鱼中的劳斯莱斯。吃啥不啥。老板，这啤酒不要了吧？这给孩子玩的。我找你孩子去。味儿特别大。你就太滑了。大家点点关注。这不是派大星吗？我小时候在动画片里面老见到海星，从来不知道这海星还能吃。今天啊，我要用我们北方独有的做法来做一道南方的海鲜。给它熬成钢铁派大星了。我爱我就放弃怕就爱2000 years later， 我爱我就放弃怕就我这是我加热的臭豆腐，臭豆腐加热完了以后啊，有股鲱鱼罐头的味道。都腌制入味了。我
我怎么觉得味儿怪怪的？海星是不是这么吃的？有没有懂的人告诉我一下？来晚了，他们都把花吃完了。哎，今天咱们把这个给他做。这里面这东西可不能吃啊！小时候我经常拿这个穿项链。你们看着像不像芦梨？这东西太苦了，怪不得没人要。老板喂猫了，哎，一会儿卖鸡，来给我喂一下。这东西喂猫可惜了，这东西人都不够吃，来给猫吃。营养又健康。那不就伸手就来？我靠，这年轻人！给他泡个热水澡，好好的把它洗干净。做个全身手上马上洗，来个推背，弄个推油。这里面全是脆骨。哎，这个熟了没人摘，这东西熟了就掉地下了。你们肯定不知道这是啥，在我们北方这个叫土香蕉。北方的香蕉就是好吃。这东西你们没见过吧？有点涩，我们再摘一点回去加工一下。你们知道这叫什么吗？你看它咯溜拐弯的啊，那叫拐枣。你们平常没吃过，今天我们好点加工一下。让我们累累结算。你们猜我这吃着是什么味儿？哎，老板，有没有海鲜烧烤？只有鸡腿。我有海鲜。啊，要加工费。别加钱了，一会儿烤熟我给你拿个腿吃。可以的，可以。哎呀，真香呀！来，老板，给。这大钱的，吃了明年挣大钱。下次带个帝王蟹。今天我们做一个不一样的奥利奥利奥。太阳的亚路曾不暗，月亮的如鸽子，思念的唐古拉山河，爱情的石家河，山上的布达拉宫啊，多情的拉木错，红红的珠穆朗玛白雪连衣。看着臭，吃着香。哎，老板，你这刺猬刺咋这么长？你手上这是刺腿，刺有点多。这个当拳击手套不就无敌了？卖人可杀人呢，这个。我回去帮你处理一下。那你弄不了啊，这刺。来，咱们给他弄点热水，把刺给他浇出去。全是胶原蛋白，看着软软。
美味又营养。哎，老板，你这不能玩，这怎么不能玩？这个东西你拿捏不住。我这不是拿捏住了吗？我跟你说，这海参啊，你手上每天都沾不都是油，海参一沾油就化了。是吗？啊，我会把你。今天我拿海参给大家变个魔术，拿50度的水把海参泡上4分钟，海参就能变这么大。咱们把它这个纤维给它拉断以后，再做熟就好咬了。够不够大？一会儿啊，我再给它变回去。海参啊，还是得这样拿捏。哎，老板，这是啥？这会蹦出来了，和那个什么差不多。啥东西？我看看。哎，不行，看一下，等一下啊！你这是啥蝌蚪啊？蹦这么厉害？小蝌蚪找妈妈嘛。那你哪有时间？我回去帮他找。你知道他妈在哪？这个人碰的也太厉害了。爱你是我唯一的独钟，怪我太单纯，现实太残酷，拼尽全力找不到归宿。我敢不想说。肉很筋道，怪不得这么能蹦。哎，谁把我家发财拿出来当坐垫了？这个西芹还能吃，别浪费了。它其实发财属于一种可食用的菌类。吃发财发大财。哎，老板，这个不要了吧？不要了。这是好东西。口掉太少了，下再去看看。这味儿绝了！今天我要做个糖吃，走。回去多做点糖给你吃。这个得用力啊，把这个汁儿倒出来。挤出来的全是精油，这个要把糖分给它熬出来。麦芽糖太甜了。哎，老板，那玩什么？玩啥了？还有一胖的东西呢。哎呀，这个我不行。来，这个可好玩了。哎，不行，我怕了。哎，拿着，这个可好玩了，拿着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不撵我。这个得多倒点盐，要不然可能粘也洗不干净。谁吃谁知道。工人师傅在修树，我们去看看。哎，师傅，你这是榆树吧？啊，这玩意儿是不是地方吧？啊，那走吧。我爷爷小时候就给我做过这个。今天我们忆苦思甜，这个外面这个皮不能吃。真香！
老板，这毛没有吧？你往这吃嘞，这毛才好吃。真的？真的，我正好给你送过来。正好给我送过来啊！小时候经常这样烤着吃。这毛烤它有一种特殊的香味，这样烤出来它的肉啊里酥外香，它的营养一点都不会流失。 Like this and like that and like this. 这毛烤才香。哎，老板，你这鸭子还能抢救过来吗？我打点记好把皮。来，我帮你。哎，好，这了。拿去补补。好，谢谢。今天我们做个地方特色黄金鸭皮。 比北京烤鸭香多了。哎，老板，我来帮你干。不，我帮你干，帮你干。好多西。这啥这么硬？这不盘好多年了，这好东西，你要不要？要。这都包上浆了，得晚上好好刷一刷。 未来，我迎着风，还在地铁回来，我陪着你，看着你。盘子就是香，下次让老板给我盘个猪蹄儿。哎，老板，这碗泥巴，这是土薯，这全是泥巴。老板帮你。哎，我不会干没事，我看看。你看这还是不干净，我回去帮你好好弄弄。哎，弄完我拿回来哦。这个踩完了以后得更好洗。 There is something different. 剩下的给老板送回去。老板，拿个猪蹄，别让那个。哎，驴蹄，驴蹄不是皮啊，不能吃啊，咋的？这得好好处理一下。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。比龙肉好吃多了。哎，老板你在干啥？东西太硬了，我给它松一松。来，我帮你。哦，行，还不行，我回去再帮你。哎呀，这么好东西给我拿走了。干杯！黑桃 A。特别有营养。我走在长街中，听戏子唱戏。哎呦我的妈！一切都是在骗我，他今天你怎么说？咱俩有啥说的？今天我们做一个蒙古烤羊腿儿。一等就是1年多。姐夫，这啥时候才能熟啊？一切都是在骗我。不说了，剩下给老板带回去。
哎，老板，这么大帝王蟹啊！别敲了，这敲坏了。敲坏了也是我的。哎，我听说这帝王蟹的腿自然能长出来。真的，咱们试试就知道了。你这个腿啊，原来还能长出来。哎，这好像更好用了。其实啊，这帝王蟹是主要就是吃腿的。你看它这个腿啊，多长，这里面全是肉。爱你是我唯一的独钟，怪我太单纯，现实太残酷，拼尽全力找不到归宿。我正所谓海鲜配金酒，温良互补好搭档，一绝。今天我要用这块土来给大家做个好吃的，我要把它打成粉末状。这个土啊，给它弄得越细越好。这个爆米花你们肯定没吃过。干净卫生啊，兄弟们！今天带你们去地里抓蜗牛，这个还在爬，这两个吧，这节奏太小了，放生。这个肉特别的咸。蜗牛还是大的好吃。盐倒一点就行了。又咸又香。今天带你们尝尝真正的北方甘蔗，特别甜。北方甘蔗就是甜。不能吃，不能吃，没事，我会吃，都给你，谢谢。你看做个好东西。今天我要把这个东西做成一道美味。家里有冰箱的可以直接放冰箱冷藏一下。我都自己做的就是好吃。我有个朋友在这开了个真皮厂，今天我带你们去看看好东西。老徐，你这整张鳄鱼皮啊？整张鳄鱼皮算什么？我一条鳄鱼皮不够做一个包。那你边角料肯定可多，你给我弄点。你这塞牙缝我都不够，塞牙缝不够，一厘米几百块钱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这一个包3条鳄鱼皮才能做一个包包。那肯定。你以为这几个大不了是随便乱搞的？哎，老徐，哎，那个尾巴挺深，我看也用不上，让我烤着吃了吧。哎，别做了，下做继续。太结实了，吃得我牙疼。这玩意儿榴莲又臭又贵。榴莲一直这么贵，越臭越好。你们皮给我吧，谢谢。我的夜摩托虽然有颠簸，别嫌弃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我想奖励你来做我。这泰国金枕榴莲的味道就是不一样。开不开？赶紧再去抢几个嘛！老板干啥这么高兴啊？看，弄了个面具。哎，这面具不错。你这面具不能戴，我这个能吃啊。来，我给你换一个能戴的，这个能戴。好好给他做个面部护理。
剩下这些放冰箱里，明天吃。老板，这么多狗不要了？你的狗啊，啥都吃，没有，你拿着。夜涼漸冷，比奶茶好喝。这是好东西。不懂了吧？螃蟹属寒病，吃多了容易伤胃，得配点金酒，闻了后没有爽口，而且里面含有丁香、枸杞、鲜茅等9种草本精华，喝了胃里暖暖的，一绝。金酒最好，可不要贪杯哦。哎，老板，这是啥？我也不知道这是啥。这在研究呀，这应该是小海螺变异了。这还能吃吗？我看看，你不能吃了，只能做个摆件儿。咱送给你摆件啊，谢谢。今天这样大了，你们看这里面还有什么呢？这个上面长的刺儿太多了，你们知道这叫什么吗？今天我就看到直接给它收灭了。东西太费劲了，弄不出来。这个拿回去还能当个摆件儿。今天我们去西瓜地里捡个西瓜吃。哎，师傅，瓜都裂了，给我吧。这不行，这我自己还要吃呢。这瓜肯定可甜了。你我把这，这瓜这么小能吃吗？咋不能吃呢？小的才好吃。那我回去做做。这种小西瓜你们没吃过吧？这个生的太难吃了。天热了，吃点花椒排排毒。夏天烧果然和冰咖啡最搭哦。这季节好多好东西都成熟了，我们去地里找找。找到了，这里面有好东西，特别的好吃。这里面全是鱼籽儿，非常的美味。哇！太酸了，先你们泡水喝。这个给你个好东西。这羊肚啊，羊蹄比牛蹄更好吃多了啊。哎呀，这羊瘪汤不知道行不行？吃着香。吃点水果压压味儿。还想看我吃什么？评论区告诉我。哎，老板，最近咋没大雨啊？最近下雨，这个太危险。下雨多好。哎，你的鱼皮不要了吧？那能好吃吗？我能做好吃。皮上有泥，得好好洗洗。鱼皮加鳞才好吃，下次再弄点。哎，老板，这东西能吃啊？这咋不能吃？好东西。我听说海参有分身术。分身？啊，对，它这个东西从中间切开以后，它能头长出来。那我们试试。哎，试试。这个玩意儿长出来了。这啥时候能长出来呢？其实这即食海参营养特别的丰富，而且还是低脂肪，这是久负盛名的美味佳肴。
就说点味道，我们把它加工一下。你看这个烤肉饱满，鲜嫩顺滑，富有丰富蛋白质。不知道老板那个海参有没有长出来？粉丝又来好东西了，我们看看这是啥？天气热，这都孵化出来了。咱们今天吃这个没有破壳的。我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要我常烦着你。Oh baby， 今后多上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。这中间这个才是精华。营养又美味。今天吃个烧烤，我们就搞点食材，走。哎，老板，我今天要做烧烤，你给我弄点好东西。哎，这个是不行的。哎，这个不错，谢谢。哎，老板，还有啥能烧烤的吗？那有几个一口香，拿去。有想吃的朋友们，我们组团去找老板去。上次鲱鱼罐头实在吃不下了，这次我们给它做成骨头，看好不好吃？别我吃！耶！别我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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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！鲱鱼其实冻了以后啊，味儿也不是很大。这个吃到嘴里还是那么臭，配个香菜的去腥。吃完这个得去别人家上厕所。太舒服了。暖阳下，我迎芬芳，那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说巧妇姑娘，你的芬芳。太舒服了。I just wanted you to watch me go. Wipe it down, wipe. 老板，这爪子这么大。来一个，1块钱能买个啥？加1块，这2块钱也买不下呀。剩下的我下回。下回。这个比我脚还大。这皮拿回给老板做成皮鞋。姐夫，我胃不太舒服。昨天晚上又同样打游戏了吧？让你饮食不规律。爪子越大越好吃。啊，真香！从山中来，带着我草。